花升腾在黄浦江上空，各类建筑轮廓显现，浦江两岸形成熠熠生辉的长卷。我们热烈欢迎参加中国2010年上海世博会的所有来宾，我们敞开汇聚世界、共襄盛举的博大怀抱。这是城市的光彩，这是瑰丽的上海，灯光辉映激光，演奏光的交响，表达美的旋律。烟花升腾，激光四射，热情迸发。中国欢迎你，四海宾客，上海欢迎你，五洲朋友。1851年世界博览会在伦敦诞生，到2010年世博会在中国上海举办，一切始于世博会的名言永久流传。我们把理解、沟通、欢聚、合作的认同书写在夜幕上。我们把城市让生活更美好的世博主题辉映在天宇间。6000个 LED 球顺流而下，绵延不绝。这是首次在中国出现大型江河景观灯表演艺术。今夜神州激情飞扬，
这是伟大的中国，一个屹立在世界东方，紧紧把握和平与发展主题，正致力于民族伟大复兴的英雄国。五彩缤纷的焰火升腾在天穹，让我们心中充满无限的向往。飘扬旗帜的船队浩浩荡荡驶来，矗立着200多个参展国家、地区和国际组织旗帜的舟船在行进，同一个世界，同一座家园，心手相连，同舟共济，激流勇进。飘扬的旗帜在昭示世博会这游历世界159年无数次点燃人类文明智慧的奇幻之梦，又一次在上海成为了现实。在未来的184天里，我们将为您娓娓讲述精彩的世博故事。此刻与旗船交相辉映的彩虹礼花弹，从焰火船和园区正在一簇簇升起，舟船在行进，烟花在伴随，彩虹在飞架，美丽在流动。这座世界瞩目的城市，以海纳百川的宽广胸襟开启世博大幕，以追求卓越的情怀笑迎世界宾客。世界上的河流都相通，世界上的心灵也相连。2010年的春天，不同肤色、语言、不同国度、信仰的人们一起相约上海，相聚世博。